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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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男朋友会帮我擦的。你看看，还真是，人家叫你小名儿，你就真装小孩儿。主要是家里就是长辈这么叫，我都不习惯了。唐阳，你怎么来了？来吃糖醋排骨和花椒鸡啊？糖糖。 好久不见，是，挺久没见了，宋姐。你先坐，我帮你拿东西。哎，没事，不用，我坐这就行。我坐这儿就行。我坐这儿。你现在这是在银行工作？ 哦，对，我在会商上班，这是我们银行的制服，我到二下午还回去上班呢。啊啊，对，样哥现在是我们那个会商融城分行的信审处的这个处长。副处，副处。你们这菜看着确实不错。先吃吧，先吃吧。来，都吃了。嗯，你吃你的。嗯。 咖啡都做好了吧？好了，给我吧。小心哦。好。我听蓝青姐说，她约你吃饭了。是，她带了她那个镇长同学一块过来了。哦。还顺便跟我介绍了一下那个酒厂。我们医生那个美食地图计划，不是要跟各地合作吗？我就顺便约他们过来一块聊聊。哦。 坐下。哎，怎么样？我们员工食堂好吃吧？好吃，好吃。看来可以在报告里面写，一休最有价值的是餐厅的厨师。宋总，你又讲冷笑话了。<笑><笑> 韩老，擦一下。什么？嘴上面。哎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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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男朋友会帮我擦的，是不是？你看看，你还真是，人家叫你小名儿，你就真装小孩儿。 主要是家里就是长辈这么叫，我都不习惯了。给你垫上。嗯。拿张纸给你垫着。嗯。你看什么看？吃你的饭。再给他加一碗来。好好吃啊。